性咽炎该怎么办呢？咱们身体上有没有自带的可以帮助我们防治慢性咽炎好用的穴位呢？肯定是有的，这个穴位就是我们的照海穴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青老师，您身边的中医朋友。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。经常吸烟的人群比较容易得呢慢性咽炎，总感觉嗓子里面干，嗓子里面痒，有的时候呢还会咳嗽有痰。如果说您也有上述慢性咽炎的症状，这里呢推荐您一款非常好用的我们的茶饮方，我们可以去药店里面买木蝴蝶，用来泡水喝。木蝴蝶呢，又名千张纸，因它形似蝴蝶而得名。木蝴蝶具有非常好的润肺利咽、疏肝解郁的功效，而咱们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这一个照海穴，它就好比咱们身体自带的木蝴蝶，具有很好的养阴利咽的作用。照海它是一个比较特殊的穴位，它是咱们的八脉交汇穴，通阴荞脉。关于照海穴在临床上面的应用，咱们的老祖宗还给我们总结了一个歌诀，叫做阴荞照海隔喉咙。是什么意思呢？即照海它跟阴荞脉相通，临床上专门治疗喉咙的病症，当然慢性咽炎也包括在内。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咱们照海这一个穴位，它在临床上面的定位和操作。大家一定要记得先点赞再关注，最后再分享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照海这一个穴位在临床上面的定位和操作。要找照海穴，我们先摸到我们的内踝尖，内踝尖之下的凹陷便是我们的照海。找到了照海之后，我们将指腹点按住我们的照海，左右来回的滑动进行推揉，以局部感觉到有酸胀为度，每个穴位推揉3到5分钟。如果说下面有结节的话，最好呢将我们结节给推开。以上便是照海穴的定位和操作。好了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大家如果说有什么疑问，一定要在评论区的下方留言。